关心又有新的台风了，今年的第23号台风山婷在今天的凌晨2点形成了。不过因为距离台湾比较远，所以这个路径呢也是朝向着菲律宾行进。气象局表示对台湾的影响并不大，我们来听听看预报员的说法。在鹅銮鼻的南南东方约1480公里台面上，未来将朝西北西以每小时时速25公里的速度移动哦。预估它可能在礼拜四的时候通过菲律宾，然后进入南海，慢慢一直持续稳定的朝西北西的方向移动，朝向中南半岛在方向前进，对台湾的天气是不会有直接的影响。而这几天台湾的天气还是受到了东北季风的影响，虽然说这个东北季风减弱了，温度回升，在白天的高温可以将近到28度，不过呢迎风面的宜兰花东地区还有北部山区都还是有降雨的可能，而到了礼拜天东北季风还会再增强，为北部地区带来降雨。